名字叫 Leslie Deal。今天我要念诗和成语和谚语。第一，活到老学到老。第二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第三，将心比心。第四，以身作则。第五，同心协力。第六，一言为定。第七，百善孝为先。第八，画虎画皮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第九，身在福中不知福。第十，皇天不负苦心人。谢谢收看。